杨洋张哇！你们的老公杨洋竟然有了这么大的儿子，谈起儿子，吴力杨洋也是非常暖心了。到现场之后呢，我觉得是呃跟我合作的这个小朋友给了我一个很大的一个力量，也可以说，就是他给我的感觉就是一开始就特别亲，而且因为其实对于我自己来说，我之前可以说是没有演过，就是在现现实生活中现代这种戏演过父亲。 所以这次呢，也让我感受到不同的感觉吧，也挺有趣的。我觉得和小朋友相处起来，就是还是挺挺轻松、挺愉快的，挺开心的。说起自己的成长环境，家就是最温暖的地方，也是每个人的牵挂，也是一份特别大的一份力量吧。而且其实像自身而言，每年其实和家人相聚的时间也不多，其实有时候也就是在过年的时候能够呃那么长一的一段时间，能够陪在父母的身边。 这也是呃挺感触的，嗯，杨太太们真的是相当幸福了，好的家庭氛围才能培养出这么优秀的老公啊！让我们站在宇宙中心呼唤爱，为家打 call，看一看这部百世的诚意之作。